谈到肝病呢，常常会谈到慢性肝病三部曲。那所谓慢性肝病三部曲呢，就是慢性肝炎、肝硬化跟肝癌。这三个之间有什么关系呢？也就是说，如果我们肝脏断断续续或者持续的发炎，那么纤维化会越来越多，多到一个程度呢，就会变成肝硬化。那肝硬化的患者，在过去的统计是肝细胞癌发生的最高危险群，所以呢，可见慢性肝炎、肝硬化、肝癌三个之间的关系是密不可分。当然，慢性肝炎的病友，他不一定会演变成肝硬化，那肝硬化的病友也不一定就一定会产生肝癌。不过呢，不可否认，那关系是相当的密切。好，那当然，现在如果有一个很有效的治疗方法，可以来根治任何原因的肝病，或者是让这个肝硬化的病友能够预防它产生肝癌，都是我们乐见的。任何的一个原因会造成慢性肝炎，都可能会引发纤维化，然后衍生肝硬化，甚至产生肝癌。那这些原因呢，我们一般最强调的就是病毒性的肝病。在台湾呢，最多的是 B 型肝炎、C 型肝炎或者 B 加 D 两种病毒同时存在的一个肝炎，这是台湾最常见的。那另外，酒精性肝病从过去一直到现在，一直都是稳定的存在。只要有喝酒的习惯，就有酒精性肝病的一个存在的机会。除了这个以外呢，值得注意的是，所谓非酒精性脂肪肝，还有脂肪肝病，这个呢，在未来应该会越来越多，实质上是会增加，因为现在肥胖的国人呢，在中外都一样，都越来越多，所以非酒精性的脂肪肝病，这个常常是跟营养过剩、跟肥胖有关系，是会越来越多。那再加上这个病毒性肝病慢慢被我们控制以后，它的威胁减少，那么非酒精性的脂肪肝病的威胁的这个力道会越来越高，它的威胁的比重会越来越大。好，除了这个以外，当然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像自体免疫的肝病，包括肝细胞的发炎、胆管细胞的发炎，这些都可能是我们人体的免疫细胞攻击肝细胞、胆管细胞等等造成的自体免疫性的肝病，也有可能产生肝炎、纤维化、肝硬化到肝癌。那更少见的一些代谢性的，包括铜的代谢异常、铁的代谢异常等等，都有可能产生慢性肝病的三部曲。在台湾目前最主要的还是病毒性的肝病，所以对于这个病毒性的肝病呢，我们很高兴的是，比较常见的 B 肝跟 C 肝呢，现在都有非常好的药物的治疗，不管是可以根除病友体内的病毒呢，还是控制病情，都是很好的一个消息。那当然，在这个之前呢，我们还是要呼吁呢，这些肝病呢，绝大多数是没有症状的。那这个的意义就是说，我们还是要定期筛检。那筛检事实上是很简单，也就是抽血。比如说 B 肝，我们就抽血检验血中有没有 B 型肝炎病毒的表面抗原。C 肝的话，我们抽血检验血中有没有 C 肝抗体存在。那 D 型的话是看有没有 D 型肝炎抗体的存在，这事实上只要抽血检验就可以知道。那当然，喝酒是一种行为，
也就自己有没有喝酒自己最清楚。我们如果要了解一个病友呢，他有没有酗酒的一个情形，我们还是有办法靠抽血。我们抽血的项目，肝功能的项目里面有一个叫做 Gamma GT。 Gamma GT 这个项目呢，我们一般人可能他的正常上限大概是50以下。那如果经常喝酒的朋友呢，他会高到200-300，也就是说他基本上一起跳就200-300，跟一般人比起来他已经升高了好几倍。那有时候我们问他说，你最近有没有喝酒啊，他说没有啦，太太在旁边就是有啊，最近喝很多。我说没有关系，我们来抽血看看，一看 Gamma GT 已经到800-900甚至上千，就逃不掉，一定是最近喝了比较多的酒。所以这个常常被叫做喝酒指数。好，所以 Gamma GT 其实也可以了解一个朋友呢，他最近喝酒的一个情况是怎么样。好，那么自体免疫或者是代谢性的这个肝病都有他们检验的一个项目，当然那个因为发生的几率比较少，我们大概不会列入我们常规的这个筛检项目里面。那我们刚才提到慢性肝病三部曲，我们当然最希望的是能够把它阻断掉。我们先讲一下这个数据，比如说 B 型肝炎，慢性 B 型肝炎大概平均每年有2%它可能转变成肝硬化，那它产生肝癌的几率呢大概5%。那 C 型肝炎因为什么时候得到不知道，所以没有办法去追溯什么时候开始，所以我们常常用一个比较大范围的一个统计，也就是说 C 型肝炎平均20年，蛮长的一个阶段，有20%-30%可能会演变成肝硬化。那事实上应该超过10年以上就有机会慢慢转变成肝硬化，可是没有人知道起头是什么时候，所以国际上大概都喜欢用大概平均20年有20%-30%演变成肝硬化。那么肝硬化的患者在 C 肝来说也是一样，每年呢3%-5%可能会产生肝癌。你如果知道有 B 肝带源或有 C 肝带源，就不要一直发炎，那就不会走向肝硬化。那即使有肝硬化，初期也不要演变成比较厉害，那它产生肝癌的几率也就会减少。因为如果你有肝硬化又加上持续发炎，产生肝癌的机会就更高。因为我们肝癌的发生是我们的肝细胞里面的染色体里面的一些遗传的基因有一些被突变了，那如果你在发炎的过程里面，这些突变的几率就会增加，擦枪走火就比较容易产生肝细胞癌。好，所以我们从这个原理呢，就知道我们今天来谈这个慢性肝病的三部曲，它最重要的意义就是我们应该阻断它。那阻断最重要的是在慢性肝炎，而我们要启动这个阻断慢性肝炎，就应该要先知道我们自己是不是有 B 肝或者是 C 肝。这个不是你故意造成的，不像说酒精肝或者脂肪肝，其实一大半的几率是自己造成的，应该自己要负责。只要筛检呢有 B 肝或 C 肝呢，我们现在都有很好的药物来治疗。我们先谈 C 肝。 C 肝呢，我们从早期的这个干扰素，后来有长效型的干扰素加雷巴威林的治疗，一直到最近的5年呢，有所谓的全口服的抑制 C 型肝炎病毒的药物问世。所以呢，我们这些药物的衍生呢，是第一个副作用越来越少，而且少到几乎有时候是无感，更重要的是疗程缩短。现在呢，不需要动辄半年-1年，甚至1.5年，现在只要8-12周，很轻松的，每天可能吃1颗药物，或者是吃3颗药物，
就可以把病毒给它根除，这是 C 肝治疗的一个现况。那我们也提到，因为有了肝硬化就容易产生肝癌，事实还没有到肝硬化之前，纤维化增加就会产生肝癌。好，我们先稍微提一下这个纤维化跟肝硬化之间的一个关系。我们通常按照病理组织里面的变化，纤维的这个出现还有量呢，来分类。从 F0 是代表纤维化，我们英文叫做 fibrosis 纤维化， F0 就是完全没有纤维化。那么 F0 F1 2 3 4到 F4 的时候，这个就是已经进入肝硬化，第四级的纤维化就是已经到肝硬化。好，那么这中间有 F1 2 3不同程度的一个纤维化，这些纤维化呢，我们过去的统计呢，从第二级 F2 以上到 F3 到 F4 呢，产生肝细胞癌的几率是一直在往上爬，到了硬化是最厉害。好，但是第二级纤维化以上就产生肝癌的几率就越来越高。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要呼吁呢，如果知道自己有 C 肝的时候，尽早治疗是最好，尽早治疗。好，所以呢，我们现在健保的给付呢也从善如流，也就是说对于我们医界所建议的，只要血中检测到 C 肝病毒就可以开始治疗，不管什么急性慢性，不管什么到第几级的纤维化就可以治疗，其实就是这个用意。最主要的根据是因为第一个，我们如果纤维化越来越严重，就产生肝癌机会就越高，即使你把它根除了，它这个产生肝癌几率还是消不掉。虽然我们把这个病毒根除以后，纤维化有机会逆转，但是到了第三、第四，其实逆转的机会就越来越少。所以我们希望在第二，顶多是第三之前把病毒根除，不要再发炎，那么它有机会逆转。比如说第三级 F3 可以逆转到第二级，甚至第一级，那第二级可以是逆转到第一级或甚至没有等等。所以这也都是我们医界为什么建议健保给付呢，要好人要做到底，也就是说越早治疗越好，越方便越好。所以健保也从善如流，这是我们要感谢我们台湾健保的这个地方。所以我们也呼吁呢，国人第一个不要害怕，我们应该勇于接受筛检，没有是最好，万一有 C 肝，只要血中测得到病毒就赶快治疗，因为这个治疗的副作用非常非常的轻微。我常常讲，我们刚开始服用这个抗病毒药物呢，可能有轻微的倦怠、轻微的头痛、轻微的皮肤不适或者是肠胃不适，都是轻微。那么一个人呢，不会四种都发生，顶多是一到两种，然后呢，随着这个服药呢，通常两三周以后就消失了，既不会影响日常生活，也不会影响工作，照常上班，所以是没有问题。所以我们鼓励大家呢，善用我们健保的好意，应该要主动筛检，然后呢，万一有 C 肝就赶快治疗。我们可以看到呢，有一些病人呢，他们原来 ALT 还在正常范围，我们台大医院的话是小于41正常，他可能39，那通常医生跟病人都觉得，这个也没有发炎啊，应该没有关系。可是呢，给他服用口服药物之后，把病毒根除以后，他竟然降到10而已，所以表示39到10之间还是有一个落差，也就是说他事实上还是有发炎的存在。我们知道这个 ALT-GPT 呢，是代表肝细胞有没有受伤的一个指标，肝细胞受伤就会把这个 ALT 呢放到血液里面去，所以 ALT 越高表示发炎，肝细胞受伤的程度是越厉害，越低呢表示发炎，肝细胞受伤的程度是越低。
所以我们由这个 C 肝的治疗就发现，原来 ALT 正常不代表肝真的没有发炎，事实上还是有可能有发炎存在。所以我们还是请我们的国人呢，一定要主动筛检，积极就医，然后早期治疗。